台湾首府大学的学生足球会今日上午有将近200位的学生对学校的门口有布条进行抗议，向校长交陈情书，坚持完校毕业。三周之前学校告诉我们要停招，那说研究所会续办，那我们就很安心，想说那就是所有的同学都可以原校毕业，原校就读。对，但是在这个说明会两周之后，变成是学校就一意孤行的跟我们说要停办，那导致说同学们的受教权受到了很严重的权益受损。目前学校只给我们说就是全部都停办了，然后我们已经三年级了，他们并没有给我们安置计划，我们何去何从，没有学校愿意接我们，我们现在出去三年级一定是会延毕一年。今日嘛有袂少外籍的学生站出来，争取自身的权益，并且提出重新对话、恢复校务正常运作，以及一定要符合正确的程序来停办等等的诉求。就我们这些马来西亚还有国外的学生，校长会今天就立即处理哈，那看我们怎么样陆续展开充分的沟通，充分的交流，我想这是有必要的。那么校长也会欢迎同学，那么随时呢到校长室来跟校长对谈，欢迎大家。那么我也会把陈请书呢一一赶快尽快的转达给董事会。校长张淑忠出面接下陈情书，并且表示校方接受学生的诉求，也转达给董事会知影，并且在三天给苏新答复。南天新闻台专门到采访报道。